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这一周的 Web3一周回顾。从这周开始，我们恢复我们的每周的更新。我们先来看一下比特币啊，从2月份开始情况都不是很好。我们其实在2月1号的时候，不太记得哈，要不然1月底或者2月1号的时候，我已经在频道里面已经提醒过2月份不是很好哦，应该算是暴风雨之前的平静。那我所说的暴风雨就是3月份的双逆，一个是金逆，一个是水逆。那我们之前已经感受到12月份的一个水逆跟火逆的双重影响了。如果说你可以回顾一下12月份发生的一些情况，其实我们在视频里面都有说过。2月份的话，我们看一下之前的视频。好，这个是我们之前的一些视频，我们在11月20号的时候就已经提醒过大家水逆加火逆。那么12月27号水逆如期引起震荡，那么12月份的话又是火逆逆行，其实可以去回顾一下当时的情况，我们在这个视频里面就不多做这种回顾了。还有1月份的时候，1月的第一个视频我就已经提醒过啊，3月份会有这双逆，还有这双日食 ，OK， 还有这边的视频是1月15号的视频啊，我们其实在这里的视频我们就提醒过13号左右会有价格的调整，大家可以去回顾一下，确实是有比较明显的价格调整。那我们都不应该感到意外哈。在这里的视频我已经提醒过，特朗普即将上任，也就是说20号开始的话会有比较明显的震荡承压哈。如期啊，我们在20号的时候，20号已经开始波动加剧，这个是我们上一次的视频是1月22号录制的其实都有在视频里面有提醒过大家。可以去回顾一下，是不是都被我们说中了？我们来看一下，上个月的预测。好，这个是我们的1月份回顾和2月份的预测。那我们在每个月1号会发出当月的整体的大方向的预测，那肯定是先回顾之前的预测跟实际情况的对比。这个是整个1月份的一个走势。我们是第二个阶段1月6号到13号的预测是没有很准确哈，因为我们预测的上涨，但是其实下跌。那可以看一下13号，我们在视频里面都有点到13号左右会有明显的回调。那么还有在20号开始调整压力增大。可以去回顾一下，其实，在特朗普就职典礼之后啊，或者说他开始就职典礼的时候，其实整个市场都是有向下调整的一个压力，到了月底都会有比较不错的一个上行的趋势啊，这边都有写到。那上个月1月份的预测，我们除了这个阶段这个时间段没有预测太准确啊，其他的其实都大方向我们都已经给到大家一个比较准确的一个提前的告知了。这个是2月份的1号到7号，也就是第一个星期哈。就1号的回调，2号、3号从天上来说的话是有比较利好的消息，但其实我记得应该是在3号的时候吧，有一个下跌，很快的反弹了哈，应该是 DeepSeek 的这个消息的发布那一天，我记得哈，市场还是蛮恐慌的，但是它的反弹也很快，然后4号的话再次下跌，那很多人在预测说目前要逆行，要开始顺行了要市场会变好，其实不是的哈，其实市场是再次有小幅度的下跌。我们等一下可以看一下，2月8号到18号，我们之前已经说过了，在这个10天当中的话，其实并没有特别利好的消息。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已经感觉到了有明显的一个调整的压力，但是你说它调整压力很大也不是啊。我们这边是说的比特币，比特币其实它的长跌能力还是很强的，但是其他的币就不行了啊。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那其实这个我们在1号的时候发出来的就已经告诉过大家8号到18号，当然这个8号到18号之间并不是说它没有上涨的时候，肯定是有上涨的时候，只是说这个期间呢，它没有特别利好的消息能够推动比特币一个非常加速的一个上涨，或者说再创新高。当然我们也不绝对哈，只是说天象上面看是没有这种利好的。我们在周一的日简报当中，我们也特别给我们的付费会员有分析了这周的一个预测情况在这里哈，市场展望2月10号到16号，那10号到12号，也就是周一到周三是波动加剧期，我们已经感觉到了哈，正好今天12号是 CPI 的公布日期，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过山车的感觉。13号到16号企稳回升期，应该是从周四开始。那周四的话，对于东八区的投资者来说的话，因为你周四早上还处于美东时间的周三晚上，所以还是会有余震的。那可能会在周四晚一点，或者说周五的时候会看到有不错的回升。因为你如果说跌幅很大的话，其实需要缓解一下，需要喘一口气哈，会有一些比较利好的一些星象的相位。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比特币的这张运行跟它的硬盘的图，可以看到这边太阳跟天王星哈。它的一个4分相位我们叫刑克这种相位都是很紧张的，这种具有非常挑战性的一个相位。那天王星它本身又代表着意外、不可预测、创新，所以我一直跟大家说，天王星就是一个反骨仔哈，你没有办法去预测它到底想怎么样啊。所以像有天王星相位的时候，我们都一直在强调一定要谨慎，一定要小心，因为它的反转是非常快的。今天的话。正好在 CPI 公布的时候会有这个月亮跟天王星的刑克相位，这个是非常不好的相位哈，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了。那我不敢说今天的 CPI 数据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到底你这通胀反不反弹我不知道，因为有时候你数据出来好的，市场照样会跌，它可能先涨后跌都是这样子的，所以这个大家一定要小心哈。你如果说加了杠杆做合约的，记得它可能会双杀。如果说你做现货的话，可以在下面。我最近都一直在做 DCA， 因为现在这个时间点还是非常不错的去做 DCA， 因为我没有办法知道
它到底会跌到哪里哈？它的 bottom 在哪儿，或者说它的 top 在哪儿？永远不要尝试去抓住这些什么抄底抄不到的哈，因为它反转也会非常的快，反弹也会非常的快，所以特别是那种插针式的下跌，所以你去做限价就可以了，限价去吃单。还有就看一下，同样在今天东八区时间，今天晚上大概在美盘开盘之前啊，会有满月。满月我们可以看到的是月亮跟太阳的一个对冲的一个相位。满月的时候，一般来说，如果说你交易量足够的话，都会情绪会比较高涨哈。它也是那种可能先涨后跌或者先跌后涨。它一般来说满月是一个转折点哈。如果说你之前一直是跌，它可能是转折往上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去留意，注意你的风险控制。在电话频道里面，我记得我也有提醒过，如果说你不是娴熟的这种合约交易者的话，加了杠杆的这种合约交易者的话，不要轻易的去尝试交易，特别是这两天，因为天王星的能量会比较强。那天王星的话，你说过了刑克太阳，那同时它刑克水星，那这两颗星其实也是蛮近的。所以虽然说它已经影响会慢慢的散去啊，因为这几个行星运行的都稍微慢一点，但是它的影响还是存在的。所以这就是我们为什么一直强调哈，在这一周前3天哈，大家一定要去谨慎。最近还有要注意的就是这个海王星跟北交点哈，它是同在双鱼座，所以本身双鱼就是代表的这种迷惑性比较强的，海王星又是双鱼座的一个守护星，北交点我们所说的这两个在一起的话，同时又个在双鱼座，那代表迷惑性是非常强的，所以我们在最近的占星说明里面都一直在提醒大家，那北交点或者说我们所说的拉胡或者罗湖哈，翻译成中文叫罗喉或者罗喉拉胡都可以。那这两个近乎合相的状态，同时落在双鱼座，迷惑性是非常强的，那有可能有比较多的一些假突破哈，所以大家看到海王星的时候一定要去留意哈，因为海王星它本身就是代表着这种幻想啊、迷惑性。这个是我们昨天的10号到11号的，这里的话，比如说2:40到8:50的时候，这边是东八区时间，会有水星跟天王星的一个刑克，以及月亮对冲冥王星。其实这些相位都是非常紧张的相位，但其实我们在图表上面来看的话，它并没有引起太大的一个骚动哈，就是还好。所以我们占星啊，大家一定要去客观的、理智的去看待，它并不代表说啊，我今天有这个相位，它就一定会引起比较大的一个波动，或者说它一定是涨，一定是跌，这个东西很难去说。你要结合多方面的因素去考虑，一个技术面的分析，还有一个是客观的环境。外在的条件有没有一些刺激的因素，所以这些都要去综合去考虑的，并不是说有这个相位就一定会发生什么。有这个相位的话，如果会发生什么的话，比如说它这个刑克的相位，如果会发生什么，那可能下跌的概率会大一点。那我们会判断为下跌啊。比如说月亮跟冥王星的一个对冲，那冥王星它代表的就是权威，一个机构的大资金。那么它对冲的话，就说明这种对立的情绪。所以一般来说，我们都会判断为下跌。但是如果说当时没有客观的条件去条件成立哈，是这个大环境的一个承压的前提条件成立，再加上交易量，因为在美盘的后段以及亚洲的早盘的前段时间的话，可能交易量不足，也是有这个可能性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去理解哈，我有这个相位，并不代表它一定会能量会释放出来。当你没有客观的一些外在的条件去刺激它的时候，去使这个能量释放的条件成立的时候，那么它可能就会引起太大的一个骚动。但是如果说有比较大的一个波动的话，那么在这种行星的释放的能量，比如说紧张的这种对抗能量下面的话，那么它有可能是呈现出一个下跌的一个状态啊，这个只是说大概率，所以请客观的去看待。早上的话，其实东八区时间11号早上，它其实有一个不错的一个上涨的幅度，其实这个也是假象了啊。我们在这边的话，其实8:15到12:50，也就是那个时间段啊，我们判断是震荡上行。那如果说是亚洲时段，它的交易量跟这个流动性约度较低的话，那么可能是小幅盘整。但是我们看到昨天，其实它的交易量会有一点点的提升。那一旦交易量提升之后，就有可能会发生这个震荡上行的。那同时的话，我们看到这里连着几个比较不错的相位，一个9点半的月亮之间的极地相位，以及月亮金星的极地相位，其实这些都是非常不错的这种推动比特币上涨的一个趋势。那么还有10点钟前后的一个金月合相，这个也是非常有利的相位。而且金星的话，它的移动速度会比月亮慢一些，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持续的时间，它提前的能量的释放我们是可以看得到的啊。这边它应该是在12点，在这里的时候就已经开始蓄势往上去走了。OK， 10点钟，10点这个应该是10点钟前后是在蓄势，后面的往上走的，在叠加这边的背景能量，它也是比较有利的，因为是金星的掌管，金星本身它代表的是财富，它当然它是那种价值回归，有月亮、金星、土星的这种强力的能量链，月亮又是在自己的宫位，也就是说在巨蟹座的守护星就是月亮，所以这个提供了情绪的稳定基础，我们是看涨的，再加上这些相位，如果说你相位也好，背景能量也好，那上涨的概率是非常大的。那如果说有冲突的话，比如说背景能量跟相位能量，它是一个看涨一个看跌，那就要看是月亮还是什么星带来的。如果是月亮的话，它可能速度会比较快，可能是短暂的。我们主要要看背景能量。那如果说是比较说金星、水星带来的这种能量的话，或甚至火星的话，那这个就要看哪个能量会强一点了，因为确实没有办法去预测，没有办法去判断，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大家一定要去留意哈，要做2手的准备。
OK，这个呢就是昨天的，我们看到昨天大概9点之后啊，东八区时间9点之后，可以看到有一个一直下跌的一个趋势。而且11号2点50到9点10分，这边已经写过了。那在大概3点半左右的时候，那水星它是从摩羯座转入到水瓶座。那摩羯座它本身它是土象星座它是土星守护的。那水瓶座它其实从传统占星来说，它也是这样土星守护的。那同时水瓶座从现代的占星来说，它又是天王星守护的。所以这个呢就是两股不同的能量了。虽然说他们都有土星守护的这种成分在里面，但是水瓶座呢多了一些这种创新的思维，多了一些这种反叛的这种能量在里面。从3点半开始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波动可能加大。也就是说风险加大了。那么在金星的控制下，仍然是有节奏的。我们可以看一下，一直到9点10分，差不多3点半的时候，从这里啊3点半的时候一直到9点多，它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呈现出一个下行的一个趋势。到9点钟的时候换能量了，换这个月亮进入了下一个星宿。那个星宿都是我们所说的叫蛇宿。那蛇宿的话，其实一般来说我都建议大家就在蛇宿的时候因为它具有高度的欺骗性，我们都说蛇毒嘛，它毒性也是很强的，所以来看一下它一旦进入蛇宿之后，那开始就探底这边的话，初始阶段偏向寻底，在木星能量支持下可能出现横盘整理。我们来看一下，从9点10分开始，9点10分左右这个时间大家一定要自己去加一些容差它不是这个很精准的。在这边的话，到了这里大概10点钟左右的时候，可以看到它有一点点的恢复，在这几个小时当中会相当于这种差不多有点企稳的感觉，就在震荡当中。10点钟的话，正好它是有一个木星和月亮跟木星的和谐相位，那么它可以帮助这个企稳。但是因为月亮它的运行速度是非常快的，所以这个只是短暂的。我们可以看到接下来的话，它是继续寻底在3点20到9点半之间的话，先是偏往下探然后逐渐企稳。但是一般来说亚洲的市场开盘之后，因为如果说受到美盘的影响，它可能还会再来一次下跌，再慢慢的企稳。我们可以看到这里3点20这边其实它后面一直在往下跌，都没有企稳，在木星稍微的帮它支撑了一下之后，一直在往下寻底，一直到3点钟的时候，它其实是开始往上去走了。后来在亚洲市场开盘之后又一次下跌所以这个呢大家一定要去记得我们的占星说明没有办法做到100%精准精确。第一个，能量释放它不一定能够释放，它不一定能够得到有效的释放，这是第一点。就有这个相位不代表它会真正的发挥它的作用。比如说它那个时候应该下跌，它没有下跌这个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能量是有可能滞后发生或者提前发生的，所以我们在占星说明的这个一开头就已经说得很清楚了。OK，这边差不多企稳了，又在往上。今天的话，因为是 CPI 的日子。那这个是我们今天的市场特点的一个总结：迷惑性强、情绪极端以及剧烈震荡。情绪极端最主要是满月月亮跟太阳的一个对冲。一般来说，满月的话，它都会有这种极端的情绪，会出现这个转折。所以你想要这个市场，它要比如说它现在一直下跌，你想要它转折往上的话，它一定要有一个剧烈的这种情感的撞击或者说对碰，最后再往上走它是一个转折。我们在刚刚的1周回顾里面不是周一发送的日简报我们的占星月度周度的一个解说已经说过了。周一、周二、周三的话剧烈波动，周四开始包括周五我们可能会迎来一波反弹所以大家还是可以抓住今天这样的机会。那如果说你不是娴熟的交易员的话，请你不要加杠杆你可以去接一些现货，还是非常不错的，在下面去做限价单嘛。因为在这种剧烈波动的时候，说实话做限价单你看技术分析也很难看到它会去到哪里，所以你可以多做几个价位的。今天早些时候也接到了一些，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反弹也是蛮快的，但是它有可能继续往下走，我不清楚它能够走到哪里。当然也可能就往上走了，我不清楚我没办法去100%确定。但是今天的 CPI 日期它剧烈波动是肯定的，所以它可以利用这次机会尽量不要去加杠杆。如果说你对这个杠杆交易并不是很熟练的话，或者说降低杠杆，一定要降低杠杆，你不要放到什么50倍、100倍那种东西，完全就是赌博，你也不可能拿大资金去赌博，对吗？你像我的话，我一般就是比特币就是6倍，以太坊5倍，其他的就是3倍。那如果说是波动非常剧烈的话，不确定性非常强的话，我可能放2倍，一定要去设置好止盈跟止损，特别是止损这个非常重要。我们的电报频道里面的更新会比推特更新要频繁一些。我们在春节期间的话，可能就更新的频繁不是很频繁，所以我们从这周开始的话会恢复。那因为电报频道更新会比较方便一些。那这里的话，2月8号已经提醒了，因为天王星能量的影响，那么设置止损位会变得非常的困难，所以除非你有这个娴熟的技术分析能力，否则在近期要保持谨慎的交易态度。那么本周前3天。天王星能量比较强，剧烈波动避免不了，这个是10号发的，已经告诉过大家了。那急速探底的可能也是有的，所以请做好止盈止损。这边人民币的话，我们因为最近人民币受到的这个打击非常大，所以我们这一周的人民币简报会暂停更。当然，这个人民币的简报只适合能够承担这种高风险的人群所以不要轻易去尝试。那我们都是
可以一直拿着，或者说拿到它归零，或者等着它再反弹，我们是可以。这笔资金的话，只是闲散资金，大家一定要去做好这样子的分配。如果说你不适合这样子的一个高风险的投资的话，请不要碰哈。我们也有长期的这种安全的投资组合，特别是有这种基础设施的技术的这种币种哈，这个是大家应该要去关注的。包括昨天的日简报，我们也发出了5个当下我们可以重点关注的币，特别是在这种市场下跌比较严重的时候，我们可以再去加仓的哈。像那5个币有一个风险稍微大一些，是一个比较新的币，那其他的4个的话，其实都是无脑入的。OK，然后我们还有提及到以太坊，以太坊的话到3月中旬会有一个大运周期结束。那么目前的话在土星周期的最后阶段，从3月份开始，我们可以去关注一下以太坊，看有没有什么好的变化。但是这个过程是一个缓慢的这个转变的过程。那其实它从2023年8月份就已经进入了土运的周期我们可以看它是跟以太坊 BTC 的这样子的一个走势图，它从这边大概就是2023年3月份，但是前面的因为整个的市场包括它的加密货币不是很成熟，我们主要的还是看这里的这边会有一直是一个往下的一个趋势。其实我们都知道，一直跌到了比较低的地，这都是多少年前的，我都忘记了，好多年前的了。所以从3月中旬开始，它会进入下一个大运周期，所以我们还是可以去期待一下哈。最近的话，肯定Solana它的一个势头是比以太坊是要强的，但是不要忽略以太坊市场都说以太坊会归零，那就是你该买入的时候。现在这个价格真的很便宜，这个报告的话，我们也会持续去发放这个总结，因为我们每天是要复盘的。还有这边是昨天发的送分题，今天是 CPI 的日子，迷惑性非常强，刚刚已经说过了所以大家可以加入我们的电报频道了。有些信息我们会直接的发在电报频道里面，因为在电报频道里面会比较快哈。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宏观SP500大家都知道我们也是有做股票的，其实我们的股票反弹恢复会比币要好很多大家不要放在一个篮子里面，鸡蛋不要放在一个篮子里面。可最后的我会跟大家讲一下我们未来的展望，2025年以及2026年这个是标普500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因为我们看标普500的话，会给我们一个宏观的视角那么这边呢会有几个波动一个那个 DeepSeek 的公告导致市场大跌，大家都记得了。还有就是上周末或者上周末又被墨西哥、加拿大以及对中国的关税给打击了，所以连续的这种打击让市场受到了重击，特别是币圈这个山寨币简直就是一塌糊涂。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标普500美股它其实恢复还是蛮快的，我们很多的股票都已经收复失地了。所以其实现在还是有非常多的不确定性。特朗普其实他说了很多大胆的话，其实也是给市场带来了非常多的不确定性。那大家都知道市场它是不喜欢不确定性的，所以当有不确定性存在的时候，那么市场就会有很大的波动，以及一个承压下跌的一个潜在的趋势。所以我们记得这个我们其实已经多次提及，在特朗普上台之后，特别是在他前几个月，有很多的之前的这种拜登政府留下的问题，他要去解决擦屁股嘛。那么还有通胀的问题有可能会反弹。当然，我并不是说今天晚上出来的数据不好，我没办法确定不管它好不好，这个剧烈波动是少不了的。币圈受到了严重的打击很多的硬币都在被清算，包括特朗普币。OK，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些什么重要的新闻。特朗普政府的主要的举措之一就是通过 CFTC 和 SEC 以及其他一些部门来推行这个加密货币的政策。那么 CFTC 将是最重要之一的一个部门，因为他们负责的就是货币。那么他们正在把稳定币看作是一种在的抵押品或者说质押品、抵押品工具。那如果说你在银行持有 USDC 的话，你就不能创建这个随随便便的就创建了一个民营币，它可能就是最终的指向的一个结果所以我们要继续关注监管方面的一些新闻。还有就不得不提一下真实世界资产，也就是 RWA 系列比如说 Ondo 比如说 OM 其实这些币种呢可能表现会好一些，而且在过去几周他们也确实比其他币表现得更好，特别是 OM 在市场都大跌的时候，它竟然还上涨了。这个新闻呢是这个 Ondo Finance 金融将继续投入更多类型的资产，比如说股票债券ETF 都将在链上合法交易当然要得到监管价的批准。所以这个基本上是一个非常好的信号Ondo 的，我们看一下 Ondo 目前的情况。其实 Ondo 在我们周二的，在我们的周二日简报里面我们的5大币种，其中 Ondo 就是其中一个。Ondo 的话，我们已经持有蛮长时间的，现在的我们还是正向盈利的Ondo 是一个值得长期持有的一个非常不错的真实世界资产系列的币种。好，我看一下 Ondo 在过去30天，它其实还上涨了14%，大概过去的2个星期下跌了3.6%，7天下跌了2.8%。其实它就好像我们刚刚说的，在所有的它的这些山寨币跌得一塌糊涂的时候，你像 RWA 系列的币都还挺抗跌的当然，在 RWA 系列它也是分龙头的，比如说 Ondo 比如说 OM 它都是比较适合长期持有的。当然，我们的 RWA 系列里面也有一些市值比较小的、风险比较大的，也是跌得蛮严重的。但是还是那句话 ，Ondo 跟 OM 大家可以去在
考虑在市场下跌的时候去购入。Ondo 的话，它目前的市值是在41亿，我觉得达到50亿应该是比较容易的事情吧。它的历史最高是2.14啊，也就是2个月之前，我觉得再回到$2是完全有可能的。所以在这边如果说在市场下跌的时候，或者说在3月初之前购入 Ondo， 或者我们做 DCA 的话，我们等着它涨到$2也会有不错的一个收益啊。当然，这个不是财务意见不是财务建议，我们没有办法知道它是不是能够再次达到$2。那这个是这个星期的比较重要的事件，那今天已经星期三了。那特朗普的关税政策星期已经 announce 了，已经宣布了。还有周二、周三的威尔的演讲，那其实昨天的话已经开始了，这就是为什么他一边讲话一边对市场波动开始逐步加大。还有今天星期三的 CPI 的数据公布，那星期四的 PPI 的数据公布，还有星期五的数据公布。OK， 还有这个 B500的大概20%的公司会公布他们的财报，所以这个星期剧烈动是可预测的就算你不从星象去预测，你看到这么多的这种数据要公布，你都会觉得比较害怕因为波动会比较大因为你不知道他们到底公布出来的数据是好是坏，是利好还是利空，而且它公布出来的数据就算是通胀控制住了，那也不一定说市场就一定会上涨。所以我们还是那句话我们要做好我们的风险管理。是6个月的一个视角图我们可以看到12月、1月都是比较颠簸的，很疯狂巨大的波动。所以随着这些政策的改变，还有特朗普的一些声明，所以不确定性是非常大的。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们看到市场这样子的颠簸。OK。还有关于 Base 链的 Base 链现在实际上可以做得更好因为它比以太坊有更好的势头。但是 Solana 那条链呢，因为有太多的迷因币了，最近又有一些名人币在发布。当然，具体哪些名人币我这边就不说了。那种东西呢，就是疯狂的暴涨，但是我们是没有内幕消息的，我们也没有办法去跟着它去买因为通常我们都是买在高点，95%以上，甚至98%、99%以上的都是亏的都是韭菜。所以像那种东西出来的话，你就可以买入 Solana 的好时机了，因为已经多次证明只要有 Solana 上面有这些迷因币比较多的，或者说名人币发布的话，那 Solana 一般来说它都会跟着涨。而且 Solana 是安全的，相对来说非常安全的一个投资，所以你不需要去跟踪那些迷因币因为风险太大了。你可以买入 Solana 它就算下跌了，它还会再涨回去。那有人预测，甚至有一些机构预测说 Solana 会达到$500，所以它现在的话在这2天都在$200左右，达到$500又是一个翻倍。其实这个翻倍你能做到100%利润的话也是不错的。所以如果说你没有那么叫什么比较贪心的，那不要去碰这些名人币风险是非常大的。那现在我们其实也比较少做名人币那名人币因为我们的新币简报里面，其实目前最重要的还是关注 AI 领域的，包括 AI 代理这一类的一些名人币。这一个报告是说 Base 连续第3个月创下历史新高。我们来看一下整个市场的情况现在其实一片红，都在等待这个周三的 CPI 公布的时间我看一下这里的是东八区的时间9点半，也就是2月12号东八区时间晚上9点半的时候是公布 CPI 的时候。今天我刚刚一开始在分析天象的时候就已经说过了，今天会有月亮天王星的困难4分相位刑克，以及满月正好也发生在那个时间点的前后，大概反正都聚集在那个时段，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它有可能先大幅的上涨，剧烈的下跌所以双向都有可能。好，这边的话我们刚刚已经说过了。如果说你想要这个星期关注的币的话，第一个就是 Ondo，Ondo 我们刚刚已经说过了昨天也特别强调了。除了 Ondo 的话，还有这个 Uniswap， 它都排到哪儿去了？排到 OM 后面去了，现在都是9.4，24小时跌了5.2，都还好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我个人的话会比较喜欢 Ondo RWA 系列以及 AI 代理系列的话，在牛市恢复之后依然是非常强劲的，所以可以去做自己的一个选择。最后的话，想说一下整个的市场的展望。那么整个2025年呢，第一季度会比较困难。我刚刚已经说过了，在特朗普上任之后的话，会有很多的调整，这个是客观的存在的一个宏观的事实，有可能面对通胀反弹。我觉得通胀反弹会发生的，那只是说发生在第几个季度而已这是第一点第一个季度会非常的困难，在第2季度、第3季度，特别是第3季度的我们可能会有。其实第2季度跟第3季度应该都还蛮不错的，特别是到了4月份、5月份的时候但是要提醒的就是说，到2026年的话，大家一定要去小心2026年不是很好我们有可能会看到比特币的一个大幅度的回调。我不是说一下子回调它有可能是慢慢的。所以2026年目前展望是这样子，但是我们也会每个月去做一些慢慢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分析、一个预测。现在只是说一个大方向的一个展望，2026年并不是很好，所以大家要做好心理准备，趁着2025年多赚一些。OK， 股票的话，美股2025年其实整个2025年应该它的趋势依然是往上的，但是在这个中间也还是有颠簸的，所以它的股票的涨势可能没有2024年那么强劲了，但是都还是有不错的机会的。OK， 还有就是
今年是蛇年哈，我们叫绿木蛇年。其实这个也就意味着过去有效的东西在未来未必一样有效。也就是说，这一轮牛市跟以前是不一样的。那很多人就拿着之前那些数据有规律，是的，规律是有的，但是没有办法再去拿过去的经验套在现在的这轮牛市上面，很多东西都已经发生了变化。这是一个变革的时代，很多东西都在变化，所以我们还是要一步一步的去走，一步一步的去观察现在当下在发生什么事件。天上是怎么样的，一定要去结合不要去盲目的去运用过去的经验套用在未来，这个已经没效了。OK， 今天我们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其实信息量还是蛮多的，也是再次提醒大家 CPI 的公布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哦。12号、13号就因为我们一定要是覆盖美盘的整个的一个时间段，也就是12号到3号中午之前的可能波动会比较大，13号下午之后，那么特别到14号可能会有不错的反弹。但是还是一样的，你要去做好止盈止损做好风险管理，因为没有任何事情，没有什么事情是100%一定的。OK， 好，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周再见。